大家好，我是汽车机械师沧海。我们这期呢，说一下这个咱们爱车的异响啊，一般情况下它是从哪里来？都有什么异响，或者是什么能产生异响？我们先说一下视频当中这台车，这台车呢还是真把我给难住了。为啥呢？因为这台车呢，行驶在平路上的时候，平坦的马路啊，它是一点异响都没有。但是凡是要走到这种坑坑洼洼啊，这种或者过个减速带，它就会发出两种声音，一种呢是咕咚咕咚的声音，另一种是钢蹬钢蹬的声音啊，有点像铁板，有点像铁棍啊，就像没上螺丝的那种啊，敲击这个一个铁盘啊，这个声音呢还是非常的脆，非常的大啊，咕咚咕咚那个声音呢发闷。这是两个截然不同的声音，我是试了4、5趟啊，专门找这种坑洼不平的道路或者减速带，我就试，怎么试也试不出来，其中的咕咚咕咚这个声音呢，我试了2次之后，我找到了因为凭以往的经验呢，能找到故障点但是就这个嘎噔嘎噔这个异响呢，非常非常的难找。后来实在是没有办法，我只能每个部件从头至尾的查，在检查了排除了车下面的就是底盘的所有部件之后，我就把这个异响锁定在减震器上。但我心里呢特别清楚，像这种减震器呢绝不会出现这种嘎噔嘎噔这种非常清脆的响声绝对不会出现。因为这种异响的响声它是一种敲击金属的声音，而且呢非常非常破裂，所以说减震器呢是绝不会出现这种异响的。后来呢，我检查螺旋弹簧我检查螺旋弹簧是怎么检查的呢？我都仔细看用手电筒照着看，之后呢用手摸，从头至尾从弹簧的头部摸到这个尾部结果呢还真让我找到了。我们在视频当中可以看到这个弹簧呢看上去呢没有任何的问题我们拆下来大家看一下大家就知道了。有的朋友说你这种问题的话，你可以拆下来检查呀，找不到问题你可以拆下来检查。其实不可能的，拆下来检查呢，如果不是这个问题呢，我们也没有工时费也没有人工费。大家看到没？这个弹簧的头部它是断了一截，断的这段非常短，还没有小手指那么长。所谓的这种嘎噔嘎噔嘎噔响，就是这个断裂掉的这根弹簧呢这个小手指这么长的这个弹簧与弹簧托盘因为下面它有个托盘，与弹簧托盘它俩之间呢，在颠簸路面呢由于颠簸产生的撞击因为托盘也是个铁质的金属的。为什么难找呢？因为大家看到视频当中，它这个托盘是有一个形状的这个形状呢正好包裹住弹簧的下半部，所以说呢我们在找的时候很难找，我们只用看你是看不到的只有用手摸才能感觉这个弹簧是碎裂的，而且它这个断的这个插口是对在一起的这个形状呢，托盘的形状呢还不允许这个断裂的弹簧掉出来紧紧的被包裹在里面，但是呢它还能产生异响。所以说我们有时候找这种异响有时候确实是非常的困难，有很多时候呢可以跟大家说真的有时候真的找不到。那么说弹簧断裂之后呢，车身的高低呢能不能产生影响，能不能看得出来？其实很难看得出来。如果是断的长一点呢，我们可以从车身的高矮左右平不平可以判断出来弹簧断了。但是说呢这个断的太短了，基本上差距呢还不到半公分，我们从表面呢很难分辨得出来。现在视频当中呢，这是下力轴，就是球头，它产生的晃动能产生那种咕咚咕咚的响这个响呢，我们很快就把它排除了就找到了这个故障点。这台车的咕咚咕咚异响和这种嘎噔嘎噔的异响经过这么一修，正好把这左前轮的减震器拿下来之后呢，更换个力轴，更换个弹簧，这个问题呢就相应的解决了。我们在实际的修车操作过程当中遇到这种弹簧断裂的概率那是非常非常的小，可以说呢这种弹簧断裂的概率3年我都遇不到一个
另外呢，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说我们车下面如果产生这种咕咚咕咚的异响，都是哪些部件产生的呢？第一点，我们首先要检查平衡杠，因为平衡杠异响的概率能达到70%。就是说呢，有100台车有70台是由于平衡杠能产生这种咕咚咕咚的异响平衡杠呢也不用更换基本不会坏。通常呢是平衡杠两侧的半圆形胶套出现了问题，我们更换胶套基本呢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剩下的30%呢，有20%是上下支臂胶套损坏导致的异响，或者是各方球头产生了矿洞才能产生这种异响。另外，像我们车下面后加装的，比如说是铁护板也有可能异响。像什么方向机转向的间隙大就是里面的齿条磨损太大也会产生异响还有转向拉杆，像剩下的10%的这种咕咚咕咚的响这我们就要好好找了不是说随随便便就可以找得到的。如果是其他异响呢，我们在实际的汽车维修当中呢，经常会碰到，比如说钢圈、轮胎螺丝没上紧产生的异响汽车呢停的时间太长，跑起来呢，轮胎呢，由于被压的变形了，所以说它也能会产生这种咕咚咕咚的异响。不过呢是有节奏的，还好判断。好了，谢谢大家，我们这期节目呢就到这里，再见。